新店区体育会补助经费开办了特教生游泳训练课程，目的是为了让一些患有自闭症的孩子们可以透过专业的训练来学习游泳，并且进行复健。这样的课程获得家长们热烈的回响。不过因为这种针对特教生所举办的水中运动是少之又少，家长们都期盼政府是否能够加以重视。一般人学游泳必须花上一段时间，这样的运动对于患有自闭症的孩子来说难度更高。不过这些特教孩子们却能在教练循循善诱下不再惧怕水，并且能够在水中轻松自在学习，这全要归功于教练与家长的互动配合。从事特教游泳教学已经有一段时间的许佑任教练表示，水中有氧运动对于自闭孩子来说是种很好的复健运动，可惜的是专门针对这些特教生开办的训练课程少之又少。我们期待有更多的一个社会资源，不光只是政府的一个预算的一个编列，我们希望地方上的一个企业都能够重视这个问题，然后来帮助我们这些长期因为这个特教生家的这个的家长能够他们能够有更多的一个管道，更多的一个机会可以从事这样的一个疗愈以及学习。这次在新店区体育会游泳委员会补助下，让一些家长可以和孩子一起接受游泳训练，大家都有满满的收获，也期盼政府可以挹注更多的资源帮助这些弱势家庭。只要政府愿意做的话，其实我们家属都很愿意参与，那希望说这个活动能够多多举办，然后有更多的经费能够帮助像我们这些弱势的一些小朋友跟家庭。通过水中有氧疗愈课程，这些原本不敢下水的自闭孩子们找到了新的兴趣，希望各界都能够看到家长与孩子的努力不懈，给予更多的协助。记者陈平、张门奇新店采访报道。